四号。你好，男嘉宾，我想问一下，如果我是第一次去洛阳的话，你会给我推荐值得去的哪几个地方？洛阳它是有特别多五A级景区，有龙门石窟、白云山等等。然后其中就是龙门石窟的话，我也可以简单介绍一小段，其中一个造像规模最大、艺术成就最高的一个洞窟，它是奉仙寺。其中中间的这个大佛是卢舍那大佛，它是根据当时五周时期的武则天的形象雕刻而成，整个佛像通高17.14米，它的头部有4米，它的这个目光啊和它的烧锤的佛手是整座大佛的精髓，它的头部是微微下垂的，做俯视状，就像观察着大千世界的芸芸众生，在目光和它交汇的时候能够感到可近可亲。谢谢。我再给你补充一点，一般来说有四大石窟，分别是敦煌、天水的麦积山石窟、山西大同的云冈石窟和河南洛阳的龙门石窟，非常值得去看。但是说到佛教造像，还有一些石窟，比如说在新疆的克孜尔石窟、博兹克里克石窟，还有河北的响堂山石窟等等等等石窟，你会看到一个漫长的佛教从西到东的传播的历史的逐渐的变化过程。谢谢。